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六度解析节目。今天我们要探讨的是特朗普竞选团队对美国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接管拜登竞选资金提出的投诉。特朗普的团队声称，哈里斯接管拜登的竞选资金不合法，并向联邦选举委员会 FEC 提出申诉。他们指控这是一次公然的资金掠夺，并称这是美国历史上最大的竞选财务违规行为。然而，哈里斯的竞选团队对这些指控不屑一顾，认为这只是共和党阻碍他们进展的无稽之谈。这场法律战争涉及到多达9100万美元的资金转移，究竟这场争议会如何发展，让我们拭目以待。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各位观众朋友，欢迎收看我们今天这期特别节目。我是你的主持人，今天我们将深入探讨一则引发广泛关注的新闻事件。故事的源头来自于 Yahoo US， 他们综合了路透社和 CNN 等多家媒体的报道，为我们详细呈现了特朗普竞选团队对哈里斯接管拜登竞选资金所提出的投诉。让我们首先回顾一下这件事的背景和细节。美国时间本周二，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唐纳德·特朗普的竞选团队向联邦选举委员会 FEC 提交了一份投诉，指控现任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在拜登退出竞选后非法接管了拜登连任所筹集的竞选资金。拜登这位81岁的民主党总统此前宣布结束他的连任竞选活动，并公开支持哈里斯接任。哈里斯迅速接管了拜登的竞选账户，并在短时间内通过获得党内大部分代表的支持，完成了提名过程。特朗普竞选团队的法律顾问大卫·沃林顿在投诉文件中称，哈里斯的行动是一次公然的资金掠夺，认为这是美国历史上最大的竞选财务违规行为，涉及到截至6月底的9500万美元竞选资金。沃林顿进一步表示，这实际上是一种非法的过度捐款行为，违反了1971年的联邦选举竞选法。该法修订后的规定严格限制了竞选资金的转移和使用。然而，哈里斯的竞选团队对此则持不同观点，认为他有权接管这些资金，因为他已经是拜登竞选团队的一部分。对于这次投诉的合法性，非党派的竞选法律中心律师索拉夫·戈什表示，由于哈里斯是拜登总统竞选团队的副总统候选人，他对这笔资金的主张应该是合法的。然而，联邦选举委员会表示，他们无法对未解决定的执法事项发表评论，并且预计在11月5日大选之前也不太可能对此作出裁决。哈里斯的竞选团队则表示，自拜登退出竞选并支持他以来，他们已经筹集了超过1亿美元的资金，远超拜登剩余的竞选资金总额。哈里斯的发言人查尔斯·克雷奇莫·卢特瓦克认为，特朗普团队的投诉只是为了分散注意力，而他们则专注于竞选活动本身。那么，让我们从多个角度来深入分析这件事。首先，从法律角度来看，竞选财务法对竞选资金的使用和转移规定的非常严格。特朗普团队的投诉指控哈里斯的行为违反了这些规定，他们认为拜登的竞选资金不应被直接转移给另一个候选人。然而，哈里斯团队的反驳也有其道理，因为他确实是拜登团队的一部分，而且在党内获得了广泛支持。转移资金的行为在实质上并没有跳脱出原竞选团队的范畴，这显示出竞选财务法在实践中可能存在的一些模糊地带。从政治角度来看，这一事件揭示了当前美国总统大选的激烈程度。拜登退出竞选并支持哈里斯，无疑是为了确保民主党在大选中的优势，而特朗普团队则试图通过法律手段来削弱对手。这是竞选策略的一部分，也是政治博弈的表现。特朗普团队希望通过这次投诉，不仅在法律上给哈里斯制造麻烦，也是为了在舆论上争取支持者的同情和关注。从选民的角度来看，他们更关心的是候选人能否真正解决当前社会面临的问题。无论是拜登、哈里斯还是特朗普，选民期待的是切实的政策变化，而不是无休止的法律争斗。哈里斯团队迅速筹集到1亿美元的资金，反映出他在党内和支持者中仍具有强大的号召力。从选举委员会的角度来看，如何处理这类投诉也是一个巨大的挑战。联邦选举委员会通常在处理这类投诉时需要花费大量时间和资源，并且往往在选举结束后才能做出裁决。
这次投诉不仅仅是一个法律问题，更是一个政治问题，它测试了选举委员会的独立性、公正性和效率。最后，从媒体的角度来看，这一事件也展示了媒体在现代选举中的重要角色。通过及时报道和深入分析，媒体不仅为公众提供了重要信息，也在一定程度上引导了公众舆论。对于竞选团队来说，媒体的报道可能直接影响选民的态度和投票行为。综上所述，特朗普竞选团队对哈里斯接管拜登竞选资金的投诉，是一场涉及到法律、政治和舆论的多层次博弈。无论最终结果如何，这一事件都将对未来的竞选、财务管理和选举法律实践产生深远影响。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今天的特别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请大家继续收看我们的深入探索。再见。请大家继续收看节目第6度百科，对关键内容进行背景介绍。美国总统选举在政治和法律层面上充满了竞争和争议。近期，特朗普竞选团队向联邦选举委员会 FEC 提出投诉，指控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 Kamala Harris 非法接管总统乔·拜登 Joe Biden 的连任竞选资金。这一事件成为2024年选举周期的一个重要话题，尤其是在拜登宣布退出竞选后所引发的法律和政治争议。事件的核心是拜登竞选团队的资金转移问题。拜登在周日宣布结束他的连任竞选，并公开支持哈里斯接任，而哈里斯迅速接管了拜登的竞选账户，这些账户累积了约9500万美元的资金。特朗普竞选团队认为这种转移是非法的，并提交了投诉，声称这是美国历史上最大的竞选财务违规行为。特朗普竞选团队的总法律顾问大卫·沃林顿 David Warrington 在投诉中称，这笔资金的转移实际上是一种公然的资金掠夺。根据沃林顿的说法，哈里斯试图窃取拜登的资金，这构成了过度捐款的行为，并违反了1971年联邦选举竞选法的修订条款。尽管如此，法律专家对此事件的看法存在分歧。非党派监督组织竞选法律中心的律师索拉夫·戈什 Sarah Ghosh 表示，由于哈里斯已经是拜登竞选团队的副总统候选人，他对这笔资金的主张应该是合法的。即使联邦选举委员会 FEC 开始调查并采取行动，通常也需要相当长的时间，不太可能在11月的选举之前解决问题。根据 CNN 的报道，选举法专家里克·哈森 Rick Hasen 指出，大多数竞选财务律师可能不会认为这种资金转移是对法律的最佳解读，但这并不意味着该投诉不能在 FEC 的程序中纠缠数年。另一位选举律师查理·斯派斯 Charles Spice 在《华尔街日报》的一篇专栏文章中写道，拜登、哈里斯团队必须由他们的政党正式提名，才能合法的转移任何资金。另一方面， FEC 的民主党委员达拉·林登鲍姆 Dara Lindenbaum 认为，哈里斯可以通过竞选委员会获得拜登筹集的资金，因为该委员会是为总统和副总统注册的。林登鲍姆在社交媒体上指出，如果哈里斯成为民主党提名人，他将获得乔·拜登竞选资金的使用权。这场资金转移的争议不仅涉及法律层面，还在政治上引发了激烈的辩论。哈里斯的竞选团队表示，自从拜登退出竞选并支持他以来，他们已经筹集了1亿美元，超过了拜登剩余的资金总额。哈里斯的竞选发言人查尔斯·克雷奇莫·卢特瓦克 Charles Kretschmer Luttwak 对投诉不屑一顾，认为这只是共和党人试图分散注意力的手段，而民主党将继续专注于招募志愿者，与选民交流并赢得选举。总的来说，这一事件反映了美国政治环境的高度竞争性和复杂性，无论法律最终如何裁定，这场争议都将对2024年总统选举产生深远影响。欢迎大家进入6度探索的辩论环节。我们从正反两个角度对本节目进行辩论，请出我们的辩论高手楚天舒、谢琪琪。我是楚天舒。我是谢琪琪。各位观众，我们来看看这次所谓的哈里斯接管拜登竞选资金事件。这不过是共和党在选举年恣意挥舞的大旗，
根据联邦选举竞选法，副总统作为候选人之一，他完全有权接管这些资金。再说了，大卫·沃灵顿指控哈里斯进行公然的资金掠夺，这听起来像是尼克松的水门事件重演，但其实不过是小题大做。天书啊，这可是史诗级的前跑路啊！你要知道，拜登剩下的9100万美元，这可不是小数目。联邦选举竞选法本来就是为了防止这种情况发生。你听听大卫·沃灵顿的话，都快把哈里斯描述成了19世纪的美国西部大盗了。难道我们就眼睁睁看着这笔钱像火车结案一样被转移吗？琪琪姐，你这么形容，真有点中国古代《水浒传》的味道了。其实，哈里斯接管这些资金完全合法。根据非党派监督组织竞选法律中心的律师索拉夫·戈什的说法，哈里斯已经是拜登竞选团队的一部分，他对这笔资金的主张是安全的。而且，他已经筹集了1亿美元，这可是比拜登剩余的资金还多。这就像是《三国演义》里的诸葛亮接管了刘备的军队，没什么大不了的嘛。哈哈，楚天书，你这比喻真够经典。可惜这不是《三国演义》，这是现实政治。联邦选举竞选法可是有明文规定的。这种转移就像是鲁迅笔下的阿 Q 精神胜利法，口口声声说合法，实际上却是一种掩耳盗铃。你知道吗？根据 CNN 获得的资料，联邦选举委员会的发言人拒绝置评，这就说明这里面有猫腻。我们不能让这成为政治上的灰色地带。琪琪姐，我真是佩服你的幽默感。这仿佛是秦始皇见了烧书坑儒的场景。哈里斯接管这些资金非常透明，拜登公开支持他，这就是合法的三国志吗？事实上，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的选举法专家里克·哈森表示，大多数竞选财务律师认为这不是对法律的最佳解读。而且，如果这真的不合法，为什么联邦选举委员会不采取任何行动？这不是在说明问题吗？天书，你这不是在给华佗治病吗？你看，这些所谓的专家意见，其实都是站在民主党的一边。在联邦选举竞选法面前，没有人可以逍遥法外。这就像是《红楼梦》里的古宝玉，总是有理由逃脱责任。但这次特朗普竞选团队的诉讼，可能会让哈里斯保玉无路可逃。谢谢大家收看六度探索。这是一个由科学家、经济学家、媒体人、工程技术人员合作建立的新型媒体，网友与六度 AI 参与合作完成各种内容，这些内容不能作为任何决策或法律的意见。这是一个新型的试验性媒体方式，我们希望得到大家的支持，修正错误。网友可以参与讨论，也可以向万能的六博士提出你能想出的任何问题。六度世界网址是6do world，请介绍给你的亲朋好友。